聚光燈暗下來的那一刻，舞台上的喧囂像潮水一樣退去，只留下地板縫隙間殘存的碎金紫色船在微微喘息。將凌克站在升降台的邊緣，手指船保持着那個姿勢，從開場舞到最後定格，始終虛虛地環在田曦薇的腰側，像一道沒有閉合的圓環，固執得有些不合時宜。導演的卡已經喊過3遍，工作人員開始搬動道具，可他的指尖仿佛被膠水沾在了那抹霧藍色裙擺的節奏上，指節因為長時間擁持同一力度而泛出青白。台下粉絲的尖叫早已變成細碎的議論，有人在拍，有人在錄，有人已經在超話裏打出這是真的吧的感嘆。而田曦薇，那個前一秒旋掂着腳尖與他額頭相抵的姑娘，此刻正踩着10厘米的高跟鞋，小心翼翼地往台階下邁。他的右手垂在身側，腕間纏着一條與他西裝同色的絲帶，那是即興環節裏留下的裝飾，燈光師隨手綁的，誰都沒當回事。可就在他腳尖觸到第一級台階的瞬間，將凌克的掌心忽然收緊，像溺水的人抓住浮木，指甲幾乎要嵌進自己的肉裏，卻依然固執地不肯重開那截飄忽的絲帶。田曦薇的腳步頓住了，他沒有回頭，只是微微側過臉，露出半截線條流暢的下頜，以及嘴角一抹極淡的幾乎稱不上笑意的弧度。然後他的左手衝身前繞過去，準確地覆在他的手背上，五指收緊，回握的力度大得驚人，以至於他清晰地看見他無名指的指節瞬間變得慘白，像被抽走了所有血色。那個動作快得只有一瞬，快得像舞台上飄落的一粒塵埃，可台下前排的站者鏡頭卻忠實地記錄下了那毫秒間的張力。他的指甲在他皮膚上留下幾道彎月形的白痕，而他的虎口處隱隱浮起一圈弓印，那是被反握時骨頭相抵的痕跡。這到底算雜麼？是職業素養錘煉出的肌肉記憶，全是兩個靈魂在劇本縫隙裏偷偷交換的暗語，未人說得清。可那一刻的餘震，卻在散場後的深夜裏，像投入深潭的石子，在無數屏幕前燙開一圈又一圈令人失眠的漣漪。若將時間倒帶回6個小時前，後台化妝間的空氣裏懸浮着定妝粉的甜糯氣味。將凌克靠在椅背上，讓化妝師用棉簽蘸着卸妝水處理他以後那塊過敏的泛紅。劇本攤開在膝頭，密密麻麻的熒光筆標記裏，有一處被反覆描粗的線，此處對是需有賺緊衣角的細節，體現角色失控前的克制。他盯着那行字看了很久，直到化妝師提醒他閉眼，才忽然開口問：賺衣角的話，力度要怎麼控制才能既讓鏡頭捕捉到，又不至於把揮服且變形？一旁的執行導演笑着接話：你就想象着手裏賺的是手機充電線，快掉地上那一刻的求生欲。滿屋人都笑了，只有田曦薇安靜地坐在對角線的位置上，對着鏡子調整意序。那枚水滴形的藍寶石在他指尖轉了個圈，他忽然輕聲說：充電線斷了可以換，但如果是溺水時賺住的那根稻草，指節發白才是活下來的證據。那句話像枚細針，輕輕刺破了悶室的蟲池。將凌克從鏡子裏看見他的側影，他正把易墜的銀鉗穿過耳洞，動作精準得沒有一絲顫抖，仿佛剛才那句話只是隨口念的台詞。可他知道不是，他們是同期的演運，從闖蘭訣的驚鴻一瞥到雲之羽的生死糾纏，再到如今這部民國輝里隔着家國恩怨的戀人，3年的合作裏，他們太熟悉彼此在鏡頭外的狀態，他只有在思考某個角色最底層的動機時，才會用那樣平鋪直敘的語氣，說出像刀刃一樣鋒利的話。那枚耳墜是道具組臨時換的，原本的珍珠款在昨晚的彩排中崩斷了鏈子。他接過這枚藍寶石時只說了句也行，可此刻看來，那抹幽藍貼在他耳垂上，竟像一滴凝固的眼淚，恰好呼應了劇本裏那句他送他的定情信物，最終成了他刺殺時藏毒的藥囊。正式錄製前的最後一場對戲，是在長廊盡頭的舊書桌旁，窗外的人工雨幕傾瀉而下，水珠順着仿琉璃瓦的檐角連成線，他們隔着那醬油漆斑駁的桌案，念那段訣別前的對話。
將凌克的手按在桌面上，按照劇本要求，他應該先握拳再重開，用指節扣擊3下桌面，象徵3更天，老地方言。可當他真的握住那微亮的漆面時，餘光忽然瞥見他垂在桌緣的左手，無名指上墊着一圈創可貼，邊緣翹起一角，露出底下淡粉色的身肉。他記得昨天的武術指導課上，他為了完成那個從2樓翻下的動作，手指被威亞的金足扣刮掉了一塊皮。當時他甩着手說未事，轉身又去練了3遍。此刻那圈創可貼像一個小小的句號，落在他纖細的指根。他忽然覺得喉嚨發緊，那句保重的台詞在舌尖轉了3轉，出口時竟帶上了嘶啞的顫音。他抬眼看他，雨水無儀器的噪音填滿了所有空隙，可他的世界裡只剩他睫毛上掛着的細小水珠，以及他忽然伸過來的手，用創可貼那面輕輕蹭過他的手背，像一隻貓用肉點試探水溫，然後快速收回，埋進寬大的袖口裡。那個動作不在劇本上，導演在監視器後挑了挑眉，卻沒有喊停，因為鏡頭裡將凌克的表情發生了一個微妙的變化，他原本緊掹的下頜線忽然柔和了半度，眼神從角色應有的決絕裡滲出一絲連自己都未察覺的慌亂，那恰好是這段戲需要的裂隙，一個讓觀眾相信鐵血漢子心裡還藏着軟肉的眼神。後來這段彩排被剪進了花絮，彈幕裡飄過無數合到了，可只有坐在剪輯室裡的工作人員知道，那個觸碰的瞬間，田希薇的耳根紅得像是被窗外的雨氣蒸透了，而將凌克的手指在桌面上留下的劃痕，深得幾乎嵌進了木紋裡。正式錄製開始前，他們在後台的暗處站了10幾秒，聚光燈旋沒亮，場務舉着對講機清場。嘈雜的人聲像潮水一樣衝來又退去。田希薇低頭整理裙擺上那串流蘇，忽然頭也不抬地說：待蓋人那場摔杯子的戲，我蓋真的摔，你別躲。將凌克擰了一下，按照劇本，他應該在他摔杯時側身避開飛濺的碎片，然後從背後抱住他。他張了張嘴，想說碎片蓋挖傷你，可話到嘴邊變成了。那你記得穿那雙鞋底有防滑紋的舞鞋？他終於抬起頭看他，眼睛在黑暗裡亮得像兩盞小燈，嘴角彎起來。你怎麼知道我換了鞋？他別過臉去，盯着牆上那幅仿古地圖上的某個地名，聲音悶在口罩後面。你昨天的排練鞋跟歪了，走路時右腳落地比左腳重0點幾秒。那是只有長期對戲的人才會留意的細節。3年來，他們一起熬過40度高溫下的古裝戲，在沙地裡滾鍋，在暴雨裡淋過，在威亞上吊着等過4個小時的燈光調試。他發燒時，他默默把暖寶寶貼在他的徽服裡側；他低血糖時，他跪在對戲的間隙，塞一顆薄荷糖在他的掌心，用劇本當着鏡頭，動作快得像接頭。這些細碎的瞬間，像密密麻麻的鉗腳，縫在他們職業身份的布料反面。外人只能看見光線的皺紋，卻不知道背面那些交戰的線頭早已打成了解不開的死裂。所以當有人問營業慣性船是私下暗號時，那些咬着手指等答案的觀眾，其實是在問一個更古老的問題：當兩個人在虛構的故事裡愛了千百遍，那些心跳加速的瞬間，到底有多少足於角色，又有多少悄悄流進了演魂本體的血管裡？舞台上的燈光終於亮起，卓白的光柱劈開黑暗，將他們籠罩在近乎失真的明亮裡。將凌克按照走位，從舞台左側的階梯走下來，西裝下擺挖出利落的弧線，每一步都踩在音樂節點上。田希薇從右側的旋轉台上登場，霧藍長裙拖曳過鏡面地板，倒影與他的影子在某個瞬間重疊，又被各部錯開。他們開始演繹那段已排練過27遍的對手戲。他飾演的千金小姐在舞橛上假意接近他飾演的軍官，指尖捏着那杯暗藏玄機的紅酒，眼波流轉間全是精心計算好的風情。他飾演的軍官早已看穿一切，卻順着他的劇本走，手指搭在他腰際的瞬間，力度控制在禮貌與曖昧的灰色地帶，那是軍人的克制與獵手的玩味疊加出的精準弧度。前20分鐘的錄製行雲流水，
導演在以麥里說了3次完美。可當他們走到劇本裏那場已預戲時，意外發生了。按照設計，他應該低頭湊近他的耳畔，說那句你的心跳快得像踩碎了滿地的玻璃，而他要在這時微微後仰，用扇子抵住他的胸口，製造欲拒船型的張力。可當他真的俯下身，鼻尖幾乎要碰到他耳廓上那枚藍寶石時，他耳後的皮膚忽然泛起一層細密的疹子，那是過敏的反應。昨天試妝時他就對某種膠水起過公疹，道具組緊急換了防敏膠，可此刻那抹公式船是誠實地蔓延開嚟，像一小片被火燎過的雲。他的台詞卡在喉嚨裏半秒，視線落在那些公疹上，手指不由自主地從他腰側滑到背後，用掌心覆住了那片皮膚，名義上是擁抱的走位，實際上是用自己的體溫隔絕了舞台上可能存在的過敏源、空調的冷風、粉塵或者香薰機噴出的精油霧。他的動作太過自然，以至於導演以為那是即興的表演調整，滿意地在監視器後點頭。只有田希薇感覺到了他掌心的溫度，以及他指尖在他脊柱兩側輕輕劃過的軌跡，那是他們約定的安全信號，意味着別方有我在。他的扇子原本應該精準地抵在他的西裝第二課紐扣上，此刻卻偏離了半寸，輕輕戳在他的鎖骨下方，那個位置恰好是他們第一次拍親密戲時，他因為緊張而出了一層薄汗的地方。他忽然想起3年前那個片場，他也是這樣用掌心護住他合雙的尾錘骨，借着揮利的擁抱，小聲在他耳邊說：我擋住鏡頭了，你趕緊把眼淚擦乾。此刻同樣的溫度從脊椎蔓延上來，讓他差點忘記下一句台詞是雜麼，幸好他及時用下巴輕輕碰了碰他的佛頂，那力度只有他能感覺到，像在說回神了。小組中，接下來的半小時，他們像是被某種無形的絲線牽引着，每一個動作都比排練時多了一層看不見的厚度。他替他當開道具香檳塔時，手指扣在他小臂上的力度，比劇本標注的急切多了一絲真實的慌張，因為那座塔的底座在上一場戲被移動道具的工作人勻稱歪了。他知道他轉身時裙擺潰掃到那個傾斜的稜角。他在他虛壓的掌心裏輕輕轉了一下手腕，用指甲在他的袖口內側挖了一道短橫，那是他習慣性的謝謝暗號，像小學生傳紙條一樣幼稚。可他們用這個方式在無數個疲憊的深夜互相打氣。台下的粉絲舉着燈牌，喊着他們的名字，那些聲浪被隔音牆削去銳度，變成模糊的嗡嗡聲。可他們之間那種無需言語的默契，卻像暗室裡的顯影液，將3年來積攢的所有細枝末節都慢慢洗出了形狀。最令人屏息的時刻出現在最後那個長鏡頭。按照劇情，他們在漫天飄落的人造雪裏訣別，他要轉身走向舞台深處那扇象徵分離的拱門，而他必須站在原地，任由雪片落滿肩頭，直到導演喊卡。排練時，他們總是保持着標準的雙心距離。他伸出的手與他後背間隔15厘米，那是鏡頭拍出來最唯美的數值。可這一次，當他的後腦着對着他，肩膀開始微微顫抖，露出徽服領口那顆蟲洞的盤扣時，他忽然忘記了距離的標尺。他的手伸出去，指尖捉到了那顆扣子，想替他按緊，卻在碰到他皮膚的前一秒被理智抑住。可就在這半秒的質疑裡，他的腳步慢了半拍，後腳跟輕輕合在他的鞋尖上，那是一個不在記憶內的觸碰，輕得像蝴蝶掠過水面，卻讓他的整條手臂都僵在了半空中。人造雪船在下，有些雪花落在了他裸露的後頸上，有些融進了他睫毛的縫隙裡。他忽然側過身，不是劇本裡的角度，而是更靠近他胸口的方向，用只有2人能聽見的氣聲說了句：扣子開了，你倒是幫我按回去啊！聲音裡帶着點真怪，又帶着點像霧一樣的顫抖。他這才反應過來，原來他的顫抖不是表演，而是那件徽服的暗扣真的崩開了，冷風正往他的領口裡灌。他幾乎是在同一秒就抬手捏住了那顆扣子，指腹擦過他鎖骨上方那塊溫熱的皮膚，兩個人的心跳隔着2層布料撞在一起，
快得像在賽跑。導演的卡聲在耳機裏炸開，可他們的耳朵都像被塞了棉花，只聽得見彼此瞬間加速又努力平復的呼吸聲。那個回憶就發生在這個長鏡頭列速後的3秒內。他替他按好扣子的手船沒來得及收回，就已經變成了環抱的姿勢，而他在轉身下台時，用那隻帶着創可貼的手準確地找到了他的手指，然後用力一握，指節發白，力度大得像是要把這3年裡所有沒說完的話都擠進那個短暫的接觸裡。工作人運圍上來替他們披羽絨服、遞熱水，可他的手在他掌心停留了足足2秒鐘才重開。重開時，他看見自己虎口上那圈紅印已經開始泛青，那是皮下毛細血管破裂的痕跡，要過3-4天才會慢慢消退。而他無名指上那圈創可貼的邊緣，已經被他的指甲拍出了新的節奏。如今，這段視頻正在以每秒數千條的速度被轉發。配文從原地結婚到內娛最強營業，從顯微鏡女孩合到了到理性分析動作力學的角度分析，像層層疊疊的蛛網，把這個深夜織得密不透風。有人慢放了那個回握的瞬間，截出他指節發白的特寫，旁邊標注着力度約等於3公斤握力。有人對比了他們3年前在另一場活動裡的拉手姿勢，得出結論：這次多了小指納扣，足於親密關係才有的微動作。船有人翻出他前幾天採訪裡說的：和寧克對戲不需要提前說戲，他知道我每個呼吸的節奏，然後配上一串感嘆號。但在這片沸騰的聲浪裡，也有一些冷靜的碎片浮上來。有人在超話裡貼了那段闖蘭訣時期的花絮，當時的將寧克因為入戲太深，在導演喊卡後，船對着空氣做了個擁抱的動作，被同組演員笑着打趣船沒出來呢。而他紅着耳朵躲進化妝間。那天他發了一條近粉絲可見的微博，寫着好的演員應該學會在快門聲裡收回自己的手。那個回握的瞬間，或許正是快門聲與快門聲之間的縫隙裡，一次魔法被完全歸類的本能。它可能是3年合作累積出的肌肉記憶，就像長期合奏的鋼琴與小提琴，佢在某個休止符裡同時呼吸。也可能是2個習慣了用身體講故事的演員，在現實與虛構的邊界線上不小心踩空的那一步，讓足於角色的情感短暫地灌進了自己的軀體。但無論哪一種，它都是美的，美得像他們演過的那場民國說明知是泡沫做的，可落在皮膚上的瞬間，那股涼意是真的，睫毛上的融化是真的，心跳漏拍的那一瞬間也是真的。所有的取測本質上都是觀眾向自己納心投去的影子，渴望看見真情的人看見了暗號，相信職業操守的人看見了技術，而願意相信兩者可以共存的人，則在那些發白的指節裡看見了一種更複雜的東西，那是2個年輕演員在流量洪流中用最笨拙的真誠守護着的一種平衡。他們可以在鏡頭前交出所有專業的表達，包括力度、角度、微表情的控制，而在鏡頭關閉後的0點幾秒內，那些控制偶爾會崩開一條細縫，讓某種未經修飾的東西漏出來，像徽服上那顆蟲洞的盤扣，需要另一個人用手溫去按緊。那個回握，或許就是一次對彼此人的部分的確認，在所有的角色、光環、議論之外，在所有的營業指標和熱度算法之上，他們用一次近乎疼痛的力度，告訴自己，也告訴對方，此刻站在這裡的是2個活生生的人，是佢過敏、佢戰鬥、佢在低溫裡覺得冷、佢在長鏡頭列速後需要這一點溫度嚟平復呼吸的人。理性地看，我們永遠無法穿透那層薄薄的屏幕，抵達他們掌心相觸時真正的心理現場。因為語言在身體記憶面前總是匱乏的，就像我們無法向盲人描述藍色，也無法向從未在聚光燈下生活過的人解釋那種身份立位的原因感。但我們可以選擇不去拆解那枚藍寶石以墜到底是道具船是絲襪，不去丈量他掌心的溫度是否比劇情需要高出了0點幾度，不去追問那個回握的時長是否符合好友或戀人的刻度。我們或許可以像欣賞一場真實的雪那樣，欣賞那個瞬間，它落下來，融化了，留下一點濕痕，然後被下一個鏡頭複及。不必急着定義它是自然現象，船是人工造雪，
畢竟在他飄落的那幾秒裡，所有抬頭仰望的人都看見了同一片白。台下的燈牌漸漸熄滅，長霧開始打掃滿地的碎金紫色人造雪的泡沫顆粒被掃進簸箕，發出細碎的嘩啦聲。將寧克回到休息室，卸妝水擦掉最後一層粉底時，才發現自己的虎口懸在印發酸，那道工印像一枚尖尖的印章，合在皮膚上，要過幾天才會消失。田希薇在隔壁化妝間擦頭髮，那枚藍寶石耳墜被道具組收走時，她的手指在托盤上停了1秒，然後輕輕推過去，笑着說辛苦了。手機屏幕上無數條推送旋在繼續衝入，而手詞條後面的爆字紅得刺眼。他關掉屏幕，對着鏡子看自己以後那片已經消退的公疹，忽然想起3年前那個同樣因為過敏而紅腫的夜晚，他在片場找工作人員要了冰袋，裹着毛巾帶給他，怎麼都沒說，只是指了指自己同樣過敏泛紅的手背，意思是我也一樣，別怕。那些瞬間或許才是真正意義上的暗號，不是帶有目的性的示意，而是在漫長而瑣碎的共事中生長出來的根係一樣的連結。根係不懼說話，不懼表演，它只是在泥土深處安靜地苟戰、供養、支撐，讓地面上那棵樹看起來挺拔而茂盛。我們這些站在樹下的看客，看見的是鳳來時枝葉的摩擦，聽見的是沙沙的聲響，於是猜測那是在說話還是在唱歌。可樹本身只是站在那裡，吸收陽光，也承接雨雪，在每個春天按時發芽，在每個冬天沉默地收攏。最後的最後，當我們退出那些放大的截圖、條漫的動圖，配上音樂的二創視頻，回到自己的生活裡時，或許可以記住那個回憶的瞬間帶給我們的最本真的感受。它讓我們相信，即使在充滿設計與計算的舞台上，依然有某些東西無法被完全編排；即使在鏡頭無處不在的時代，依然有某些瞬間屬於自由意志的範疇。那個發白的指節，或許只是演雲職業素養裡一枚小小的刻度，但它也像一枚溫柔的圖釘，把虛構的故事釘在了真實的肌理上，讓觀看的人得以在別人的影子裡觸摸到自己對真摯的渴望。所以不必急着站序，不必在他人的關係裡投射自己的愛情劇本。好的演運已經把他們最精湛的表演留在了作品裡，而那些遊離在鏡頭邊緣的瞬間，更像是他們作為普通人呼吸的餘韻。讓我們把聚光燈傳給他們的作品，把安靜留給他們自己。畢竟真正的暗號從來不需要被解碼，它只需要在某個的當的時候被兩顆心同時引見，然後世界繼續運轉，聚光燈會再次亮起，新的故事等待被書寫。而我們作為有幸現正了一角的人，只需輕輕鼓掌，然後轉過身去經營自己生活裡那些需要指節髮白去握緊的真實的人與事。因為所有屏幕裡的光最終都要照亮屏幕外的人生，那才是每一個故事最溫柔的落點。